要了，我受不了了。我昨晚上居然生生被他给做晕过去了。签了吧。离婚协议刚做完，裤子都还没穿呢，要离婚？昨晚你提的。3年婚约到了。回来之前，我要看到你这边签字。哇！庆祝我马上离婚了，干杯！我头好晕，人又好热。这可是我的第一次啊，我不干净了。我对不起沈西周，沈西周不会要我了。我和沈西周青梅竹马，我18岁的时候就已经是他的未婚妻了。要不是你们秦家用3个亿让我爸卖女儿，我现在早就跟沈西周结婚了。你现在还敢强迫我？我不管，你必须得补偿我。除了婚内财产分我1半以外，你还得再额外赔偿我10个亿，作为精神补偿。10个亿，正好可以投资给西周，填补他的资金链空缺。好。恶毒女配，你要是敢签，他就敢用金链子给你囚禁起来，天天给你做恨。这什么玩意儿？弹幕，恶毒女配，谁呀？又蠢又渣的恶毒女配，为了自己的竹马男友，害秦家破产，扶持竹马成为首富，还一刀捅死了大反派。结果最后男主和女主石青音在一起，他却被他们卖去了缅北，大卸8块喂了狗。可怜我深情大反派，好不容易把暗恋10年的白月光娶回家，不仅被戴绿帽，还要被他杀，太惨了。我是小说里的恶毒女配，签字就要被囚禁不来，还死得这么惨。不管真的假的，我绝对不可能让这种事情发生。秦河野，我不想离婚了。财产分割不满意吗？不是。那是什么？大概可能是被你说服了。他是真的喜欢我。你说什么呢？我是说，昨天晚上被你的话给说服了。再说了，咱们俩刚睡完，我就提裤子走了，多渣啊！想好了？不离婚。想好了，不离婚。要不是弹幕剧情透露，我还真看不出来，他暗恋了我10年。
说起来，石宁这个毒妇真是好骗啊！18岁的时候被沈西周一个狗尾巴草接着就求婚成功了。包醒醒！他们没说错，我是真的傻逼啊！小娘，你怎么来了？他碰你了。作者脑子里是马里亚纳海沟吧？竟然在秦家给沈西周专门安排了一个房间，让他随意出入。秦鹤野居然也同意，你先放开我！是他强迫你的，对不对？小娘，你别怕，我现在就带你离开这个可怕的地狱。大反派还有5秒到场。什么？秦鹤野这么快就回来了？别用你的脏手碰我！秦鹤野他没有强迫我。小娘，你这是怎么了？沈先生，以后还请您自重。现在我可是秦太太，我们夫妻之间做什么，都是我们夫妻之间的小情趣，我不觉得委屈。谢谢你的关心，不过我很幸福。是秦鹤野拿我威胁你了，是吗？不是，肯定是他拿我威胁你了。我这就带你去报警，哪怕付出生命的代价，我也要让欺负你的秦鹤野去坐牢。啊！少夫人居然要伙同秦爷的死对头，她的奸夫把秦爷送去坐牢，这不是现代版潘金莲吗？丢了这么大面子，秦爷肯定要弄死他们。唉，秦鹤野已经在外面了。弹幕说只要我敢答应，他就会让我欲仙欲死。你算个什么东西啊，还能威胁得了我？赶紧滚！别在这里撺掇我们夫妻之间的感情。夫妻感情？你的意思是你喜欢上他了？没错，我喜欢秦鹤野。你拿着我跟你的求婚戒指，说你喜欢秦鹤野，我不相信。你说他呀，什么破玩意儿，还给你。你怎么回来了？秦先生，回来拿个文件。你们继续。秦鹤野，不行，我不能让他误会，我在给他戴绿帽。小宁，你还没看够啊？还不走？你不会是想留在这里听我是怎么喜欢上他的吧？那你有事给我打电话。对了，以后呢，不要随便出现在别人家里，不然我会以为是入室盗窃，报警抓你。拜拜。我居然会为了沈西周去盗窃秦家公司机密，导致秦家走向衰亡，开什么玩笑啊！这可是我们夫妻之间的共同资产。什么愚蠢剧情啊！我居然会为了一个渣男放弃了万亿资产不要，还有这个秦鹤野也是，居然还能同意我拿着他的钱去养别的男人，这到底是什么顶级恋爱脑啊！估计挖矿10年都遇不到我们这样的神经病。不行，我一定要去解释清楚。你在干什么？有事。弹幕说
秦鹤也以为我是为了刺激沈西周才亲的他，还抱着我的衣服哭得跟烧水壶一样。好想看他哭的样子啊，是不是真的跟烧水壶一样？不行，我是来干嘛的呀？秦鹤野，我有事情跟你说。我现在没时间。秦鹤野，我现在已经不喜欢沈西周了，也不打算跟你离婚。我以后不会再为了沈西周做任何伤害你的事情，也不再做伤害秦氏集团的事情。你听懂了吗？遇见你是生命中最美的彩虹，冥冥之中你的回眸最美的。那既然不离婚了，我们就是夫妻。以后我如果惹你生气了，你一定要跟我说，我会跟你解释。好。千万不要再因为误会囚禁我、强制爱了。这玩意看小说是很爽，真轮到自己是真的会想报警，连夜扛着护照跑的程度。秦先生一定会相信秦夫人我是什么吃人的女妖吗？跑得这么快，看不出来到底是哪里来。姐姐，快跟我走，家里出事了。不愧是顶着女主光环的纯洁白莲花呀，让人防不胜防。连和沈西周订婚都说是给我打掩护呢。如果不是弹幕，怎么被他和沈西周玩死都不知道。姐姐，你怎么不说话啊？看你脸皮怎么这么厚？什么？姐姐，是不是我哪里做错了，惹你不开心了？我发誓，我和西周哥哥没有任何不轨的行为，只等着姐姐离婚，就把西周哥哥还给你。嘴巴都被亲肿了。你误会了，我吃上火了。吃垃圾上火，好啊，以后这个垃圾就归你了。但是你们两个千万别来污染我的空气，否则可别怪我不客气。家里真的出事了，大伯知道你要和秦鹤野离婚，气得要和你断绝亲子关系。自从石青英搬进石家后，我和父亲的关系就越来越差，直到3年前在不顾意愿把我灭到秦家做冲喜新娘后，更是直接决裂。如果石青英真的有问题，那我爸协议离婚的事只有我们4个人知道，我爸怎么会突然知道？我打扫卫生不小心翻出来了姐姐的离婚协议书，被大伯看到了。所以你是故意？不是的，姐姐。姐姐，你要去哪儿？回家。大伯现在正在气头上，都气病了。你现在回去怕不太好。你急急忙忙的来找我，不就是想把我带回去，告诉我爸我没有离婚的好消息吧？什么？没离婚？姐姐，你真的不和秦鹤野离婚了吗？3年婚期不是到了吗？因为被说服了。姐姐一定是在说气话，对不对？没关系的，西周哥哥不会嫌弃你失去第一次的。你张口闭口西周哥哥，你是川西的哥哥大吗？还不嫌弃我失去第一次？他沈西周他谁啊他？轮到他嫌弃？姐姐，小郭。
姐姐，你太吵了你！这个啊，这熟悉的零下180度。哎，完了，少夫人又要提离婚了，还没回复。我现在在忙，要开会，晚上也回不去了，明天还要出差。分明是怕少夫人喊他去离婚登记处。抽个空来趟医院吧，我想让你陪我去看看爸爸，证明咱们不打算离婚了。哎，秦爷，那这会……延后。秦爷，夫人和12小姐说您是她老公，说她不喜欢沈清舟了，说不离婚了，因为您床上功夫好。哎，不知道我的胡子刮干净了吗？干净了啊。哎，你再帮我梳梳头发啊！哎，你说我的嘴唇会不会太白了，吓到宁儿？要不你给我涂点口红？哎呀，老爷，大小姐来看你，您就应该病恹恹的呀，这样大小姐说不定就会心疼你，听您的话了呀。要是装病可以这样，可是真病了，反而不想让他知道，省得他担心呢。哎，怎么来看我死没死？好和秦鹤也离婚？哼！我告诉你，要离婚也可以，你要分到10个亿，否则我死都不会同意的。石国强是因为自己身体不行了，千挑万选才选中秦鹤野脱锅，结果石宁前脚刚死，石河强后脚也挂了，最后石家的财产全归了石青音。不过石青音挺奇怪的，怎么让石国强对石宁说离婚分10亿的事儿，还不让说是自己的主意，这不是挑拨人家父女关系吗？爸爸，石青音到底跟你说什么了？你刚才叫我什么？能再叫一次吗？爸，你没老赵，哎呦，老赵，老赵，莹莹终于叫我爸了。是啊，大小姐终于喊您爸爸了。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看来又是石青音在中间搞事情，最后还偷了石家的全部家产。我算什么恶毒女配，她才是毒妇吧。阿宁乖啊，你和秦鹤也结婚，不开心想离就离吧，净身出户也行，爸养得起你。您刚刚可不是这么说的。都3年了，你还没有爱上秦鹤野，肯定是他对你不好。要想离就早点离，等离了再找个自己喜欢的啊！大反派就在门外听着，我期待的链子 play 上肉。不，我不离婚。爸知道你喜欢西周，茵茵那边，爸去跟他说。爸爸，我是绝对不会和秦鹤野离婚的。哎，老赵，你看阿宁都长大了，都知道哄爸爸开心了啊。是啊，是啊，我真的没有哄您开心。秦鹤野他其实对我挺好的。他哪里好了？他长得又帅，他是我见过最帅的男人。他连一根头发丝儿，沈西周他都比不上，更何况他还特别有钱，他可是首富哎！他人又大方，钱随便我花。他身材还好，力气还大，他能单手。哎呦，他是不是对你动枪的了？他可答应过我，不经过我的允许，他绝对不会碰你。哎，我这就去找他算账。哎，老爷，老赵，你别拉我！哎，我强迫的他。先生，您找谁？
律上没有不尊重妇男意愿的罪吧？没有的，您放心。爸，离婚协议是真的，但是现在我们不离婚了。我们俩感情可好了，绝对不会离婚的。真的啊？真的，我跟你发誓，如果我们要离婚的话，石青英和沈西中不得好死，死无葬身之地，出门被豆腐撞死，喝水呛死，被空气过敏死。好了，啊，我知道了，爸，相信你。爸，以后你可不能再信石青英的话了，知道吗？我才是这个世界上你最能相信的人。哎，爸知道了啊。刚才走过去的就是我说的强牙姐被牙哥，真会玩了。也真的，我骗你干什么？你不开心，我把那2个人开了。医院是你家开的吗？说开就开。秦氏集团是这家医院最大的股东。哎，别！啊，脚崴了，这几天要多休息，不要走路，不要剧烈运动，尤其是深蹲。我知道了，他不动就行。完了，跟着弹幕彻底小黄人了。秦河野，你轻点儿，放开，不要了。秦河野，你再用力点儿，都没感觉了。太重了，位置不对。别乱搅了。对，就是这儿。你再用力点儿，很舒服。秦河野，我的脚好看吗？不好看，别乱动。这么冷静。真的不好看吗？也不喜欢我乱动。不要引我自焚，小心你承受不后。可我们本来就是夫妻，不应该履行夫妻义务吗？Moments turn to memories, memories are timeless. Hoping you remember me, even when you're mindless. Time always seems to speed up when you're around me. I'm hoping we can slow it down so we can break the boundaries. Just how long's forever? Is it too much to measure? Cause our time together, wishing it lasts forever. Cause if we have forever, when our boat starts to weather, will our love hold together and last us forever? I'm wishing time would just slow down. 好疼！
既然不想履行义务，就别主动点火。这家伙该不会以为我在嫌弃他吧？不行，我不能再让他误会我了。弹幕说他躲阁楼里，哭得跟烧水壶一样。这些都是我，这个怎么看着这么眼熟？秦河野，你在这里干什么呀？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怎么，你不会在这儿藏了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吧？对我有禁区令？对，这里有一些公司的机密，你想要窃取？要不是我看过弹幕，我都信了。满脑子囚禁 play 的人，是怎么可以说出这么一本正经胡说八道的话？你到底要干什么？我就是想跟你解释一下，刚才是因为疼。你不用解，我也不在意。我刚刚亲，也只是生理反应，没什么事，你可以出去了。嘴比8块腹肌还硬，明明一副很想被哄。刚才我真的没有嫌弃你的意思，真的是因为碰到脚踝太疼了，我才把你推开的。我肚子饿，我想吃面，你下面给我吃好不好？我厨艺不好。没事儿的，只要是你做的，我都爱吃。讲没好，就别自己乱走动。出事了！喂，你没事吧？没事吧？啊，你放心，我一定救你出去。你没事吧？我马上报警啊！这样的天之骄子，却为了我这个恶毒女配，甘愿忍受背叛，最终还死在我手里。我们俩的故事结局，真是太可笑了。都煮好了。这么多啊！不是特意为你煮的，刚好厨房的食材够，我就寄养多煮了一点。快吃吧，久了就坨了。秦河野，这么简单的食材，你却把它做的这么好吃，是不是考了那个金牌厨师证？快吃吧。啊，这是你第一次下厨吗？啊，第一次下厨，
就能把食物做得这么好吃，你也太厉害了。宝宝，宝宝，快来地华会所，我有急事跟你说。地华会所，不就是那天我被下药的地方？到现在为止，我还不知道到底是谁搞的鬼。我马上到。哎，你去哪儿？老公，我现在去一下地华会所，你就乖乖的等我回来。他刚刚叫我什么？一个是我最好闺蜜，一个是穆家给甜甜培养的心腹助理，还有一个是我爸爸资助的贫困生之一。这3个人到底是谁给我下的药呢？其实呢，我本来应该痛快离婚了，但是在庆祝离婚的那一晚，我被人给下药了，跟秦鹤也睡了，而且还被说服了。所以现在呢，就不离了。啊！我的天哪，宁宁，那你现在身体没什么事吧？那种药对身体危害很大的。你去医院检查了没有？是啊，报警了没有？谁啊，敢做这种事情，简直找死！大木说，甜甜为了救我，被沈西周那个渣男骗去了缅甸，最后被活活折磨疯了。所以下药的人绝对不会是他。宁宁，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呀？我脸上妆花了吗？其实呢，我早就知道是谁干的，只不过我想再给他一次机会，主动承认。给什么机会啊？直接抓去警局，牢里坐穿。肯定不是我，我是石爸爸资助培养的，是要跟宁宁一辈子的。宁宁要是出了什么事，我可就跟他毁了。你们怎么都这样看着我啊？你不信我？怀疑，因为弹幕都在刷屏是你下的药。你不信我，那我就死来证明给你看。哎，别这样，宁宁，我就知道你疼我。乖，用这个利索点。快点，你不会还等着我帮你吧？宁宁这么做肯定有她的道理。宁宁，这下你总该相信我了吧？是个狠人，为达目的不择手段。虽然弹幕说的不算是证据，不过能揪出这么大的隐患，不管。差点意思，暂时信了吧？那就好，以后不要再怀疑我了，我会很心疼的。哎，我头有点晕，我得先去医院处理一下。那我陪他去。走。真是养不熟的东西，吃喝玩乐还你的钱，逢年过节管你要88888的红包，回礼就随便捡个爱心石头，这种人早干净早好。你既然打算和秦河野继续过，那他勾引秦河野这件事情就得另算。没事吧？月溪，我看到熟人了，你先回去吧，
我让他开书送一下就行了。你确定真的能行吗？放心，我说了没事儿。那好吧，你自己小心点儿。姐夫，我的手因为宁宁姐受伤了，不太方便打车，你可以送我去医院吗？因为是宁。宁宁姐说，她那天晚上和你做的事，是她被迫的，所以她想跟你离婚。我好心劝他几句，没想到他就有水果刀。他要离婚？是啊，虽然真的很不想麻烦姐夫，但我是真的害怕你上去以后你们俩会吵架。就算我没有10年漂亮又怎么样？野花总比家花香。只要给我机会，我一定可以把秦鹤也勾引到手。老公。宁宁，你怎么过来了？我要是再不下来，还不知道你要怎么跟我老公挑拨离间。天很晚了，你跟姐夫赶紧回去吧。会所的男模不干净，小心别染上病。我先去医院了。站住！姐夫。裴助理，裴助理，瑶瑶是我的好朋友，可能要辛苦你送她去一趟医院了。路上开车慢点啊。还有，打麻药伤脑子。瑶瑶平时脑子就不太好了，你一定要跟医生说，千万不要打麻药。还有，她比较要强，她一定会自己付钱的，你千万别帮她付，不然她会不高兴的。是，夫人。记得忙完开车带去护理，拆除清洗内饰，记得消毒。我的老天爷啊！还好弹幕提醒，我来得及时。姐妹聚会还点了灯。怎么可能啊？你怎么能信林静瑶呢？她肯定就是想挑拨我们夫妻之间的关系。情报解除。再说了，我老公这么帅，真的好看。哎呀，好看，特别好看，帅气，比沈西周还帅。当然了，我老公最帅，天下宇宙第1帅。哎呀，别再提那个沈西周，好好的秀色可餐不好吗？别跟那个臭狗屎做比较，怪恶心人的。石宁，姐姐，秦先生今天怎么有空过来啊？你不是身体不舒服吗？脸怎么红的，跟猴子屁股一样？这嘴也肿的像是被狗啃了一样。你们两个还真不挑场合。不是的，秦哥哥，我不是婚前乱搞的那种人。秦哥哥，叫得这么亲热，石青音，你不会是想勾引你的姐夫抢我老公吧？声音只是礼貌，你怎么能这么污蔑他呢？果然心里脏的人呐，看什么都是脏的。是，他有礼貌，你有绿帽。走吧，咱们不跟智障一般见识，我带你上去见我最好的姐妹。我跟你说，甜甜是我最好的闺蜜，她人可好了。等等，娘娘，我给你点了4个像沈西周的男模。最好的闺蜜。老公，
你相信我，我不认识他。娘娘，你怎么把大魔头带上来了？穆甜甜，我是看出来了，你是嫌我死得不够快。带我来看男模了。姐姐这热闹，应该不多我们两个吧？这男模挺帅啊。连男模都长得酷似沈西周，我看你这下怎么收场？等着被扫地出门吧。秦鹤野和秦家就都是我的了。老公，是我让甜甜点的男模，专门带你来看的。我要让你知道，我到底有多讨厌沈西周。姐姐好像一直都喜欢西周哥哥这个类型。既然这样，今晚这个包厢的消费由我买单，只要你们让我姐姐高兴，1人10万小费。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你的副卡是我爸给你的吧？前几天大伯把卡停了，我用自己的钱，那我就放心了。你们都听到了，今晚999号的消费全部都由这位石青英小姐买单。今晚请你看一出好戏。你们呢？今天晚上就把这位沈西周先生服务好，服务的越好，我越开心。姐姐，我是让他们来伺候你的。师娘，我知道你对我于情未了，但你也不能用这种方式来破坏我跟我未婚妻的感情啊。你别多想，我纯粹就是想恶心恶心。沈先生，秦爷有事儿。沈先生不是想要城东那块地吗？要不坐下聊？你在威胁我？坐，让我老婆开心开心。用尽你们的手段，今天晚上给我服务好这位沈西周先生。1号给他倒酒，2号给他唱情歌，3号给他按腿。你嘛，你长得最像沈西周，你坐他怀里。哥哥，来吧，来喝一个。哦，哥哥真棒，喝得真厉害，哥哥。哥哥，师娘，你别太过分啊！老公，他好凶，人家好怕怕。秦总，这是您要的合同。沈西周就是因为城东的那块地皮才一路往上走，最终开启了自己的商业帝国。而秦家拿着看似最有前景的城西地皮，投入了大量人力财力，却最终导致秦家输得倾家荡产。沈先生，看看合同，没问题就签了。不能给。不是。哎呀，哥哥，你说了你开心了，城东地皮就给我了，怎么反悔了你？真解把城西那块地给沈西周，就是城西那块。别的不行。你要把城西的给他。城东的地皮才值10亿，而城西的却值100亿。原来宁宁刚才做的都是为了我。舒服吗？谢谢宁宁，我绝对不会辜负你，我一定把城西这块地皮开发好。对，你一定要好好开发。投入最多的金钱跟精力，我相信以你的能力，一定可以开发一块新的商业帝国。让这天杀的狗东西亏出天际。城西地皮比城东地皮有价值多了，
而且秦氏已经竞标成功，付了100亿出去。现在姐姐为了沈西周，让姐夫让出城西地皮，这不好吧？老公，你就相信我这一次。别的项目都可以让，唯独城西这块地不行。姐夫，别怪姐姐，她和西周哥哥5年的感情，在她心里是第1位，连她亲爸爸都比不过的。但她这次实在是太过分了。没你过分。背后说你姐姐的坏话，能是什么好东西？哟，堂妹，你怎么穿的这么清凉性感，嗓子都快夹冒烟了？你是想勾引你姐夫，还是站街拉客呢？我是真心想帮姐姐的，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好的绿茶，它清新宜人，你这种顶多算茶渣。姐姐说话实在是太过分了。秦鹤野，你是在跟我生气吗？你别误会啊，我刚刚是如果是城西那块地，不用谈了。不行，必须谈。今天晚上，我一定要说服你。你要说服我？秦鹤野，我说的是说服，不是睡。完了，等等，这该不会是黑化前兆？你想要我的命？不是。那就给你。明明伤心，明明生气，却永远最在乎我的感受。秦鹤野，如果我尝试着回应你的爱，让单向的爱情轨道变得双向奔赴，我们的结局一定会改变的。为了沈西周，你甘愿做到这种地步？秦鹤野，我不是……那群弹幕的大黄丫头，都在遗憾没有18禁，一点实质性的建议都给不出。哎，怎么哄男人？哄谁啊？哄秦鹤野吗？你直接上啊！你一睡，他肯变服。试过，失败了。128个 G 已经全部传送给你了，里面还有一些情趣内衣链接。这就叫做助攻。万一他就是闷骚，喜欢你强制爱他呢？给他打造个地下室，
项圈、小皮鞭、狗项圈什么的。做个人吧你！咱们这个可行性研究报告，老婆来信息了。秦鹤野，你老婆生气了，非常生气。你再不哄哄，你就失去你的亲老婆了。秦爷，这是石小姐3年以来第一次除了离婚以外的事情找你，还自称老婆哎。是总裁夫人。怎么哄老婆？那个，我老婆生气了，我不会哄。能提出建议的，奖励1万；建议被采纳的，奖励50万；能把我老婆哄开心的，奖金100万。我有，秦总，你听我说，哎，我有，秦总，我有。我就说这招好用吧，他发什么了？没什么，没什么，你脸红成这样。我先不跟你说了，我还有事。肯定是不能播的照片儿。请你立刻马上回家，直接拖给总裁夫人看。好色啊！我不敢想，让他跪在地上，隐约露出倒三角，该有多带感啊！喂，秦爷，是我林静瑶。有事？听说年年在帮沈西周向你要城西的地皮，今天我又看到他去找沈西周了。秦总，城西的地皮对秦氏很重要，您可千万别松口。他不会，你还是管好自己。石宁，石宁，他去找沈西周了。喂，封锁所有出城道路，包围沈家。沈西周敢怪我老婆，那就让整个沈家陪葬。还有，找到石宁，绑，要给我绑回来。秦鹤野，你要绑谁啊？你没离开。你听我说，你真的弄疼我了，别亲了，我有话要说。给你看，给你摸，你想要怎么样都可以，只要你别离开我。手感真好。哦，不是，秦鹤言，我是真的有话要跟你说。抱歉，我今天喝醉了。秦鹤言，我已经不喜欢沈西周了。我现在想要试着喜欢上你，爱上你。还有，你要牢记，我是你的老婆，不是宠物。你不能动不动就想把我锁起来。我们之间呢，如果有了矛盾，
一定要解释清楚。未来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呢，请你一定要相信我，好吗？秦鹤爷，城西那块地皮，给你3个月。哦，3个月时间，只要你向我证明你不是为了他，不是为了他委曲求全的讨好我，装作喜欢我，那城西那块地皮我就不会动过。秦鹤爷，你愿意为了我改变，对吗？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好呀？秦爷，别太伤心，是娘娘不知道您的好。您这样身份尊贵的人，不需要联姻，只需要一个温柔的、真心爱你、能为你付出一切的女人。刚才发疯就是他撺掇的。秦爷，您在听吗？我被娘娘划伤的地方一直很疼，秦爷，您能来看看我吗？答应他。好，明天。不行，太红了，还是要苍白虚弱一点，才能引起男人保护欲。秦爷，秦爷，秦爷，人家。我在外面等你。娘娘，在医院穿成这样，你疯了吧你？娘娘，你怎么过来了？也不提前告诉我一声。你不是发朋友圈说想要最爱你的人来看你吗？怎么，不是我吗？不是的，听说你的伤口一直都好不了，我倒是有个办法。什么办法？针灸疗法。这次还只是个开胃菜，以后你要是再敢出现在我跟秦鹤野面前的话，我就把你丢到山沟沟里面，从此以后一步都迈不出来。听明白了吗？走吧，正好去接爸爸出院。好，那我去楼下开车。阿宁来了。江怀瑾，你怎么在这儿？大小姐，我不知道你会来看石总，我马上去做。等等，你讨厌了义兄江怀瑾7年，以为自己之前是被他给猥亵了，现在告诉你都是误会。脱你衣服的是石青烟，他被赶出石家后，得知你和爸爸过世，还一心想找到杀害你们的人，为你们报仇。大哥，你留下。你刚才看我什么？大哥，老赵，小宁得有7年没有叫过怀瑾大哥了吧？是啊，大小姐和景少爷终于要和好了。小宁啊，你都3年没回来了，今天好端端的怎么回来了？3年不见，二婶怎么也好端端的活着呀？二婶只是关心你，
你说话怎么阴阳怪气的？我不过就是用二婶说话的方式来跟二婶说话罢了。你要是不喜欢的话，那我再换一种。二婶怎么坏端端的还没去死啊？姐姐你误会了，我妈不是这个意思，只是觉得你这段时间的性格有点古怪。要知道，你以前一看到江大哥就生气发火，看到他就恶心的想让他去死，现在还叫他大哥，还让他留下来。爸爸因为当年二叔的帮扶，一直心存愧疚，可要涉及到我，他势必不会心软。这一回，我一定要把你们这一家子赌中赶出石家。既然你都提到这儿了，那今天我正好跟你对峙一下，我为什么这么讨厌他。大伯，昨天姐姐和姐夫你干什么呀？大哥，你看小宁她变成什么样子了？你不管管？老爷，小心大小姐不要你喽。宁宁打人肯定是有她的理由的，你连问都不问就好的，把我这个大哥放在眼里了吗？你再敢打断我说的话，我就打得你说不出话。就算二婶在场，我也照打。之前我这么讨厌大哥，是以为7年前是他猥亵过我。王八蛋！老爷，大小姐还没说完呢，等等啊！我把你当做我的亲妹妹，怎么可能会对你做那种事儿？但现在我知道了，那个人不是大哥，真正想猥亵我的人是你，石青音。茵茵，你胡说八道什么？茵茵她是女孩子，喜欢的也是男孩子，她怎么会对你做这种事？姐姐怎么能这么污蔑我？7年前6月5号下午，我在午睡，你掀起了我的睡裙，还差点脱掉我的裤子。我被惊醒了，你吓得逃跑。我追出去的时候，正好看到脸红心慌的大哥，这才误以为是大哥。而且之后你还亲口跟我说是你亲眼看见是大哥鬼鬼祟祟从我房间出去，我这才更加确信。我脸红是因为江大哥，你别说，当年我看到石青音是光着身子从你房间里出来的，那时候我才刚从戏剧班回来。我不活了！站住！不想活了是吗？用这个比较好。姐姐，需要我帮你？不，到底怎么回事？你说啊！我当时只是好奇，我就看一眼，我真的没别的意思。你这个混账东西！是你姐姐，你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我打死你这个混账东西！妈，混账东西，混账东西！这错了吗？错了，大哥怎么还不拦我？混蛋！混蛋！偷看你姐姐！爸爸，自从二婶跟石青音搬进我们家之后，咱们父女之间的关系都不好，我跟大哥的关系也变得不好了。你要是不把他们赶出去的话，我之后你呀，我就再也不回石家了。你这个混账东西，让你不学好！就算你爸当初供你大伯读书，还给了他第1桶金，导致你爸早早的去世，那你大伯对我们也是恩重如山，你怎么可以这样？老爷，你女儿不要你喽。那就叫他们搬出去。大哥，小宁，我也没想到茵茵会做这种事。你看，我教育也教育了，她肯定也知错了。你们就大人有大量，别跟她一个小孩子一般见识。我遭受了7年的心理阴影，这要是能原谅，那要不我也对你做点什么，再跟你说句对不起就行。这孩子心不正，搬出去后你们要好好教。是，大哥您说的是，我们回去一定好好教。咱们毕竟是一家人，
家丑不外扬。国刚在世的时候，你们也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亲兄弟。你说国刚在世的时候多敬重您啊，大哥。国刚在世的时候，把所有的积蓄都拿出来帮你。我这个当弟媳妇的，还把嫁妆当了贴进去。弟媳妇儿，其实我，老爷，你女儿真的会不要你了？其实我的意思，你们要是搬出去，那回去就搬吧。两位，搬家公司的车1个小时之后就到，时间不多，请抓紧。拜拜。老爷，今天买的菜都是大小姐最爱吃的，楼上的房间已经收拾好了，就连院子里的花都是大小姐最喜欢的玫瑰。哎呀，整整3年了，大小姐头一回回娘家呀。给我。姐夫，今晚的晚餐我来准备吧，你尝尝我的手艺。哟，二小姐，你怎么还在这儿呢？这么舍不得离开石家呀？要不你来应聘石家的佣人吧？我怎么以前没发现，赵管家才是嘴强王者？姐姐要是累了的话，就先回房间吧，不要勉强做自己不喜欢的事。你这嘴里是吃了多少调味料啊？这么能添油加醋，不去写小说，真是太可惜了。姐姐，你又误会我了，我是真的为你好，为我好就赶紧从我面前消失。对了，爸，石青英她现在已经是成年人了，你之前给她的钻石卡可以停掉，她可以自己赚钱了。你姐说的对呀，你也该自立了。你那张副卡马上就给你停掉。大伯，那卡里每个月有500万额度啊，没了它我用什么？走啊，带你去花园看看。去你房间吧。青天白日，我只是想看你生活的地方。你想什么呢？想歪了。走吧，走吧。贱人，秦鹤野明明就该是我的。怎么样，你老婆还挺厉害的吧？当然，我的宁宁是最完美的。姐姐，西周哥哥来了，还捧着你最爱的玫瑰花。以前都不用石青英喊，他就会像小精灵一般飞奔到我身边。怎么还不下来？姐姐，姐姐，茵茵，你是脑子不太好吧？你自己未婚夫来了，自己招待就好，叫宁宁做什么呀？啊，老爷，二小姐啊是身体不好，所以啊想给自己戴顶绿帽子，暖暖身体呀。说得好。师娘啊，你是属于我的，怎么能移情别恋？一定是秦鹤也用了什么花招。没关系，你这么爱我，只要我愿意，你还会像以前那样乖乖到我身边来。你又咬我！给咬爽了，这什么鬼啊？
恶毒女配，快醒醒！你妹和沈西周在楼下数你写给沈西周的108封情书呢。我写给沈西周的情书？不是这个意思，你听我解释，那个是以前的事情了。哎，你去哪儿啊？去给你拿纸和笔，写情书。Tell me why， 想不透，你让我多么心动。遇见你是生命中最美的彩虹，冥冥之中你的回眸，最美的镜头。想跟你走，想拉着你的手，可好像显得太冲动。老公，你刚刚是不是吃醋了？我是你老婆，你吃醋很正常的，但是我们之间不能有误会。如果你说出来，我还会哄你的。哄我？我希望对你可以从喜欢这2个字变成爱，也希望把一点点变成很爱很爱。上回那个事儿咱们也说。妮妮，你这腿受伤了吗？姐姐就算再不矜持，也不该这么使唤秦爷啊。这是我的荣幸。这年轻人就是火力壮啊！光是秦鹤野战斗力就一个顶两，怎么会有人越来越可爱呢？老赵啊，老爷，你去厨房给荷叶准备一碗十全大补汤，最补的、最持久的啊！再这样下去，岂不是便宜了10年这个贱人？吃饭吧。是男人，哪有不喜欢刺激的？只要是猫，就都能偷袭。我爸的性子软，必须给他来一把狠的。待会儿你好好配合我。来，多吃点，看你瘦的。还不是被我给勾到了。我就说嘛，他心里肯定还是放不下我。来啦！什么东西在底下动来动去？一会儿有你哭的时候。我去个卫生间。
什么？什么？这是假的？石宁，你干嘛拿假账要吓唬我？太欺负人了！小宁，我知道你看我们母女俩不舒服，我们也决定搬出去了。你为什么还要这么欺负茵茵？虽然你二叔过世了，说到底我们还是亲人啊。当初国刚辍学，龚大哥读大学，还给了他第1桶金，耗够了我们家所有的钱，不然我们母女俩至于落到寄人篱下的地步。妈，二婶，你一直提二叔给钱的事儿，来道德绑架我吧？但是据我了解，那些钱是爷爷奶奶留下来的，而且已经被你给吞了。小宁，到这时候你还诬陷你二叔，他都去世多少年了呀？弟媳妇儿啊，我爸，刚刚那只假蟑螂里呢，正好装了摄像头。你想不想看看，刚刚桌子底下到底发生了什么呀？茵茵，你竟敢在众目睽睽之下勾引你姐夫！我没有，大伯，我没有。好啊，你又欺负你姐姐，又勾引你姐夫，你是真不想让我这个家好过了呀？你赶紧收拾东西，马上给我滚出石家！搞定。姐姐，你没和秦爷在一起吗？你不收拾东西，还想勾引你姐夫？姐姐，你真的误会了，我来只是想告诉你，西周哥哥在花园等你，想和你解释一下那天的事情。好啊，那我去看看。宁宁，你要干什么？宁宁，我不在乎你和秦鹤野到底有没有发生关系，我只想和你在一起。姐夫，姐姐和沈西周不知道在做什么。姐夫，你还在石家，姐姐怎么能这样？只要你愿意，只要你一句话，我可以不顾一切的带你走，我甚至可以为你生，为你死。哎呀，这回秦鹤也绝对不会要你了。你真的愿意为我生，为我死？当然。那我问你，3年前冲喜到底是你们谁的主意？是茵茵，他知道秦老爷子不行了，就收买了算命大师，还故意向秦家透露说，你的八字是最适合冲喜的人选。他说这样才能试探出你对我的真心。他不是喜欢秦鹤野吗？他怎么会反过来设计我？他一开始不知道秦鹤野长什么样，只是听说他脾气古怪，所以没看上他。所以说，这所有的事情都跟你无关，都是他设计的。当然，都和你无关。沈西周，哎，你看那是什么？那，怎么会这样？哎，秦爷，去死吧，渣男！秦爷，救命！救命！这才哪到哪，还远远不够。所以他们都搬出去了？是啊，本来我爸还对25愧疚，
结果在我这么一顿操作下，他们直接当场走人。可以啊，姐妹，我觉得你的智商最近直线飙升，从恋爱脑绝症一下进阶成爽文大女主了。你是会总结的。石小姐，老爷子要见你。我以前到底是造了多少孽啊，让人不信任成这样，到了老宅还这么盯着我，生怕我跑。跟我来吧。恶毒女配为了离婚回到男主身边，把原本身体就不好的秦老爷子给气进了重症监护室，加上他长期服用了加了禁用药的药物，在 ICU 半天不到就死了，这也导致恶毒女配和大反派决裂。其实秦老爷子的死也怪不得恶毒女配，分明是秦家内斗，有人暗中换药导致，就连大反派父母当年的死也和内斗有关。爷爷，徐管家他不尊重我，他不喊我少夫人，他喊我石小姐。石小姐以前可一直都喊老爷子死老头，今天这是怎么了？爷爷，你能不能帮我教训教训他？就罚他喊我10遍少夫人。你该不会为了和鹤野离婚，故意装乖巧吧？爷爷，我要是真想跟他离婚的话，我应该气你才对。也是。那你现在这样，就是为了帮沈西周套取秦家的商业机密？爷爷，我用沈西周的性命发誓，我要是想帮他的话，那他就不得好死。少夫人莫非转性了？不确定，再看看。老爷子，该吃药了。爷爷，等一下。爷爷，这药不能吃。为什么不能吃啊？怎么，希望我死？不是，爷爷，我不管你信不信我，但是这个药里含有禁用的成分，你长期服用的话，你的身体只会越来越差。对不起啊，我知道以前是我眼盲心瞎，看不到您和鹤野的好，但是现在我比任何人都希望你们好好的。爷爷，你可以不信任我，你也可以怀疑我有其他的目的，但是我是真的希望您能好好保重身体。你的意思是这个药有人做了手脚？谁会害我？具体是谁我也不知道，但是他一定是秦家内部的人。而且爷爷，秦鹤野真的非常在乎您，您是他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了。您要是出事的话，他一定会很难过的。秦鹤野已经失去很多了，我不希望他还要再失去你。既然你说这个药有问题，那就你去验吧。好，您放心，我一定给您个交代。爷爷，城西地皮的事情是我一个人的主意，你不要怪宁宁。老公，就在刚刚，我以为剧情会照着原来的走，我们又会重新回到原点，幸好都还来得及。爷爷，
你对他说了什么？看什么看？我又没欺负你老婆，我就是叫她回来吃个便饭嘛，至于吗？我会吃人呐！啊！去，一边去，别碍着我的眼。秦鹤野，你怎么才回来啊？你爷爷身体不好，大家都不待见我，你不知道我一个人都有多害怕。对不起，我不该让你独自面对这些。他们谁不待见你，我让他走好不好？你，我没有。你买的口红？上次你写的没了，能再写一次？这个它本来就是一洗就会掉的，你身上怎么红一块粉一块的？你不会有外遇了吧？没有，这不是。是那个口红，它不会放了3年吧？能不能再写一次？笨蛋！其实你可以要求先轻轻的。你还可以要求更高一些，不写字，要吻痕。是你，在我身边，你不用委曲求全，做自己就好。你想要什么都可以告诉我，我力所能及的满足你。那我要你现在满足我。秦爷，少夫人，天色尚早，老爷子请你们过去一趟。爷爷，爷爷，药检报告出来了。啊，宁宁说的对，药确实有问题。这里面果然含有违禁药品，长期服用会导致心神不宁，肝火旺盛，还会易暴易怒。是啊，一不小心就会情绪激动，会脑梗中风。还好宁宁及时阻止，我再吃上几回，我恐怕就要去见你奶奶喽。爷爷，所以之前你让我去化验，你是想试探我？谁能想得到我这孙子真的守得云开见月明，真把你那一心为沈西周的脑子给治好了。爷爷，宁宁，爷爷告诉你一个秘密，咱们扯平好不好啊？什么秘密？你点秦鹤野的头像，臭小子仅自己可见的朋友圈写的都是关于你的，骚气的不行。老头，
秦河野的生日。不对，结婚纪念日。也不对，我的生日。对不起，让你一个人在婚姻里经历的那么多不好的事，而你却依然那么坚定的选择。没关系，多谢我的陪。那如果我看不到了，那一定是我做的不够好，让你在我身边，还想着别人，甚至更久。其实不能打，这些年。秦老爷子还好好的，没进医院。是。这个蠢女人没和秦老爷子吵架。哼，她吃了猪脑子，变聪明了。有点困难。困难？困难那就再想办法。哼，杀人磨刀锋利点儿。当年算那小子走运，那么大的车祸都活了下来，这次就没这么好运了。我一定会掌控整个秦家。这些都是秦爷准备的，秦爷在书房呢，特意吩咐我们不让打扰您睡觉。姐姐，你怎么这么久才接电话呀？不高兴就不接啊，我惯了你，惯了。等等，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西周哥哥昨天晚上被人套麻袋，打得浑身是伤，那人还警告他不要靠近姐姐。到底谁下手这么狠啊？不知道啊，可能是正义之神吧。石青音都从石家搬出去了，还不安心，还想引导我猜疑秦鹤野，挑拨我们夫妻的感情。姐姐，当时西周哥哥听到对方说叫他不要靠近夫人，你说会不会是姐夫让人做的？有可能。西周哥哥一直喊着你的名字，姐姐，看在你们过往情分上，你就来看看他吧。什么？西周受伤了？他伤到哪儿了？严不严重啊？这样，你赶紧把地址发给我，我现在就来。少夫人，您这是要出门？出门之前，先跟老公报备。他信了。一开始还嘴硬，一听你一直喊他名字，立马就给他心疼坏，说他马上过来。唉，我就知道他是爱我的，他就是嘴太硬，想故意引起我的注意。谁让西周哥哥魅力大呢？他那么蠢，只要你多哄着他点，城西那块地皮绝对没问题。再让他和秦鹤野离婚，要一大笔补偿费，那你就有钱投资了。
你起来了？藏什么呢？没什么。我看看，别闹，找你有事。什么事？宁宁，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谁敢暗算我？宁宁，你们不准伤害宁宁！我是沈家三少爷，你敢动我，沈家绝对不会放过你的！你们等着吧，明天就会破产！我要让你们坐牢！秦叶，是你啊！你们听说我找人打了你。为了印证你的话，那我们正好辛苦一下，真的打你一顿了。别！就算你是秦叶，你也不能动手打人啊！可是这里没有监控啊，你说是吧？沈少爷，其实我还挺期待你让我们秦家怎么破产。要不这样，我给沈总打个电话，让他问问他的私生子，到底想怎么样让我们秦家破产。秦爷，你开玩笑吧？我这是自己走路没注意，不小心摔的。这样，那我们就先走了。秦鹤野，总有一天我要把你踩在脚底下。以你现在的本事，想要扳倒秦鹤野，绝无可能。但我可以帮你。姐姐你来了，西周哥哥等你很久了。你来干什么？那我走。秦爷真的签字，愿意让出城西15号那块地？没错，而且还是无偿赠与。快给我看看！哎，你干什么你？姐姐，你干嘛把转让合同撕碎啊？本来呢，我都已经说服秦鹤野要把城西那块地皮给你了，合同都已经拟好了。可谁叫我这个好妹妹故意给我打电话，说什么你一直在念叨我的名字，不小心被秦鹤野给听到了。他一生气，现在说什么也不肯签了，所以合作失败了。那你还可以说服他呀，宁宁，你就当为了我。抱歉了，我尽力了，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怎么可能呢？秦鹤也一直都很听他的话，他要什么就给什么。还不是因为你，都是你这个贱人！西周哥哥，你打我！要不是你故意打电话，怎么会惹到秦鹤野？合同都到手了，临门一脚都为你坏了事儿。那我还不是为了你？利益当前，再亲密合作的人都会反目成仇。如果沈西周和石青音作为小说男女主只有这点智商，那我凭什么要被剧情控制，做出那么多令人无法理解的事？我是我，谁也别想掌控。而石青音你，一定会为之前对石家、对我所做的一切付出足够的代价。别哭了，之前说的条件我同意。合作愉快。
姐妹，你最近用了什么护肤品？气色这么好。除了权力和金钱，大概还有男人吧。你真的是跟着秦鹤野学车技了呀？不过我听说秦鹤野有一个暗恋的白月光啊。本尊呢，就在这儿。你要是他暗恋10年的白月光，好像也能解释得透。秦鹤野为什么对你跟着魔一样？但是问题来了，你是小时候救过他的命吗？对你这么死心塌地？是啊，怎么会有一个人会连我不管变成什么样都那么爱我，甚至还心甘情愿的死在我手上？之前就好奇过原因，但弹幕始终没有透露。那天看我进来，他紧张成那样，生怕被发现，不知道藏了些什么。这个桌子，这个柜子，它不太稳，得换一个。你看到了？看到什么？哦，你说那个，你还写日记啊？那个不是我的。你想知道，我都可以告诉你。我不在乎里边到底是什么，我只知道我们现在就像是好好的在恋爱。秦爷，不好了，老爷出事了！住手！住手！少夫人，少夫人，您这是干什么呀？多脏呀！这都是剩菜。爷爷的食物平时都是你负责的，说，为什么要给爷爷下毒？什么下毒啊？少夫人，您在说什么呢？我每天都是这个时候处理厨余垃圾的，最多就是会打包给家里的狗吃。我怎么会下毒呢？弹幕说，爷爷就是吃了蟹黄煎包才中毒的。我现在怀疑你在爷爷的食物里下毒，所以这些东西我都是拿去化验的。少夫人，我在秦家都这么多年了，你怎么能说我给老爷子下毒啊？这件事情如果是我冤枉你的话，我会负全部责任。但如果真的是你做的，你就好好想想怎么跟警察解释。爷爷血脂高，禁止高糖高油，一定是偷偷开了小灶。对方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在蟹黄煎包里下毒，一定很了解这个人，也了解秦家老宅。之前在药物里动手脚，这回在吃时，动作还越来越频繁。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蝴蝶效应？因为我的改变，爷爷活了下来，背后的人就坐不住了。爷爷怎么样了？暂时是控制住了。现在这么晚了，你先回去休息吧。我陪着你。秦鹤远，爷爷他是中毒。你别管我是怎么知道的，之前是那个药物，这次也是一样。
对方如法炮制。我担心爷爷他。宁宁，谢谢你为我排除了错误方向。上次的那个药物已经下了有一段时间了，这样长期性的精心谋划，对方所做的一定不止这些。我是担心他的目标还有你。当年我爸开车带着我和我妈去度假，半路车子失灵，车毁人亡，是我妈拼命保护我才活了下来。星河爷，其实我一直都怀疑，当年的车祸是人为的。明明是刹车失灵，可车子的检验报告却显示一切正常。我有个主意。好，我现在就联系最顶尖的医疗团队赶过来。爷爷的情况现在很危险，今晚我留下来陪他。行，那就辛苦你了。需要给病人抽血。你要干什么？快抓住他！快抓住他！你受伤了，别让他给跑了。放心，他逃不掉。我先带你上药。疼！臭小子，你轻点儿。对不起，我不应该让你涉险的。你说什么呢？我们都是一家人，有问题就应该一起面对。我留在病房里，还可以降低对方的警惕。只是可惜了，那个护工他就是个手下。爷爷病重的消息刚放出去，他们就派人试他，怕是对秦家很是了解。不外乎就是那几个人。已经有人选了。老公你好聪明。哎，沈总，听说你们沈氏刚开发了一个庄园，那个项目得几10个亿吧？不到20个亿。哎呀，沈总真是年纪轻轻，可真是了不起啊！秦总怎么有空来这儿？听说最近秦老爷子身体不太好。不劳您费心了。当初你撕毁晨曦地皮的时候，没想过我会拿到更好的项目吧？说起来还得多谢姐姐，才能让西周哥哥回到沈家，受到沈老爷子的赏识。有时候呢，我真的很佩服你强悍的心理素质。在医院被他打得这么惨，现在居然还拍他的马屁。之前怎么没发现你是属舔狗的呀？西周哥哥那是被你气的。那我现在再气你一下，你能再打他一顿吗？秦总，这上百亿的项目你说停就停，你就不怕秦氏最后会败在你的手里？100亿而已，老婆喜欢随便玩玩。他要是还想要，那就再加喽。20亿，太少了。这是波洛克的玫瑰庄园，起步价50万。3000万。不管在座的各位出价多少，我只会多不会少。
因为我的女孩特别喜欢玫瑰。这幅画拍来就是专门送给她。这里的东西不好吃，待会儿回去你给我煮面，好吧？好。宁宁，你之前一直想去克莱维，那是有名的玫瑰之城，种满了你喜欢的各种玫瑰。原谅我，直到失去你之后，才意识到你对我有多重要。这幅油画只是一封情书，我想带你亲自去看。你愿意重新回到我的身边吗？剧情疯走了啊！确定不是 OOC 了吗？沈西周怎么可能真的喜欢这个恶毒女配？只有我在意大反派把女配回家拴起来解锁108是吗？沈西周，你到底想耍什么把戏？我知道，以前的我让你伤透了心，对不起，让你承受了这么多。你本是该被温柔呵护的玫瑰，现在起，我答应你的每件事情我都会做到，包括在克莱维的城堡婚礼，只要你愿意。哇，沈总这是高调求爱，有夫之妇啊！你不知道，沈总和石小姐本来就是青梅竹马，是秦鹤野横刀夺爱，秦石两家商业联姻，没有感情的。这石小姐命可真好啊！秦鹤野难道是气疯了，还是最近我的调教见成效了？那些弹幕日常搞得人心惶惶，正经的是一点不输。宁宁，我不愿意。我们俩受邀来参加这场慈善晚宴，本来心情是挺好的，结果你突然冒出来用钱砸我，你不会觉得你比我老公还有钱吧？况且我对你早就没有感情了，已经。我现在爱的人只有我老公。宁宁她不是温室里娇养的玫瑰，她不该被圈养，只需要自由灿烂的生长。还有，沈总，你已经是过去式了，就不要给人添堵了。我就上个厕所的功夫，秦鹤也跑哪儿去了？杨总，找我有事？之前在公司不方便问，城西的地皮你真不打算开发了？梁叔叔是看着你长大的，也知道你做的决策肯定会深思熟虑。但这城西的地皮是经济开发那边鉴定过的，2年内开发，稳赚的。算了，打电话找吧。宁宁，我有话跟你说。把手机还给我。沈西周，你这样的话就没意思了。我只是希望你能愿意听我说几句话。我不觉得我们之间还有什么可说的。那是因为你还没有真正的了解我。我恐怕比你自己还了解你。就比如你现在玩这一出，一定不是单纯的想和我说2句。今天慈善晚宴现场有很多人，但谁家会像个狗仔一样躲在角落里偷拍？如果我和沈西周的亲密照流出去，加上刚才拍卖他演的那一出，对秦家的影响可不小。宁宁，我……非礼啊！怎么了？怎么了？怎么回事？这是啊？西周哥哥，你对西周哥哥做了什么？你这个疯女人！西周哥哥，你怎么样了？我都告诉过你别来找他了。如果是他们联手，石青英少不了表现一番沈西周对我的深情，再来指责我。但他现在的注意力完全在沈西周身上，而沈西周今晚的说辞也和以往纠缠甚密。
如果这么做会让你舒服一点的话，做再多我都愿意。西周哥哥，都是我欠他的。他能这么做，背后看来有别人指使。按照小说的逻辑，这个节点，我因为离婚被秦鹤野囚禁了大半年，中间还不懈努力的给沈西周提供了很多情势机密，让沈西周迅速占领市场。现在我不帮沈西周，他却还能起来，这个人的实力恐怕远比蠢女主强得多。而让自己和沈西周旧情复燃，直接影响的不就是秦鹤野和秦氏吗？看来这个人的最终目标就是秦氏。这里面居然还有一个隐藏大 boss 存在，为什么到现在为止都没出现过？难道是因为我？宁宁，秦鹤野，如果是因为我改变了一些事，就像是蝴蝶效应，让你跟秦家变得更加危险了，你会怪我吗？秦家和我所处的位置，令人忌惮，也令人垂涎，本来就很危险。别担心，相信我有足够的能力保护你，保护这个家。公司的事已经够忙了，求证这件事我可以帮忙。喂，宁宁，你终于肯接我电话了。这房子怎么样？不错。这是我刚买的，只要我手里的项目完成了，市值也接近100亿，我不需要依靠任何人，也能跟你想要的生活。沈西周，你真的成功了。可惜太迟了。怎么会太迟呢？我不建议你和秦鹤野之间发生的任何事，只要你离开他，和我在一起。可秦鹤野给了我很多钱。你有我的爱啊！西周哥哥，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你怎么会找到这里？你不告诉我你买了别墅，就是为了金屋藏娇，对不对？你现在有了其他人的帮助，就要一脚把我踹开，是不是？再多说一点，我就可以知道沈西周这个蠢货背后到底是谁了。你胡说什么呀？我和你当初本来就是形式上的敌我，我的心里只有你。是他让你这么做，对不对？是他让你勾引石宁，对不对？宁宁，你也看到我的态度了，我不喜欢石青。我接个电话。石宁来见我了，事情很顺利。把他留在别墅内过夜，明天秦氏股票大跌，就是我们大量抄底的时候。放心，他出不去。你在干什么？站住！如果他不听话，就杀了他，也能达成我们的目的。别跑！站住！
你不会真以为我毫无准备吧？抓住他！快，在那儿呢！快快快！哎呀，还生气啊？你现在胆子是越来越大了，敢一个人去见沈西周，装备还挺齐全，你就这么笃定可以全身而退？因为我知道，就算出了什么事，你也一定会出来救我的。啊，老公，你难道就不想知道你亲亲老婆千辛万苦到底发现了什么吗？我偷听到了沈西周和他幕后之人的谈话，他们提到了盛康，应该是想用这个公司去抄底。那个人说话的声音有点沙哑，然后说话的时候能听到那种金属物扣动的声音，啪啪，那种一下一下的，就像是打火机。是他。老爷子和少夫人在老宅内起了争执，被踢晕过去，送到医院时人就没了。秦氏集团 CEO 秦鹤野和妻子石宁离婚，石宁净身出户之后，秦氏对石家展开全面打击，不到1个月的时间，石氏面临破产。郑管家，大小姐，我没事儿，你扶着老爷吧，他身体还没好呢。爸，宁宁，好歹你们夫妻一场，他就这么对待我们石家？他们怪我害死了爷爷，可明明是他们欺人太甚。石家，爸，老爷，石家破产了，石国强都住院了，他们连手术费都交不起。西周哥哥，这次石宁和秦鹤也离婚。石宁和秦鹤也已经离婚了，我的目的已经达成，他也就没有利用价值了。你放心，就算他回过头来求我，到时候也是他做小，你做大。他承诺过了，只要秦氏一到手，城西那块地皮就还是我的。很快，我就可以把秦鹤也踩在脚底下了。西周哥哥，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赢的。我对合作伙伴一向很大方，承诺给你的城西的地皮。5亿，也就是走个过场，回头再另外弄个项目冲平就行了。行，梁总说的是，签字吧。谁让你们待在这儿的？滚出去！你来的正好，梁总正打算把城西的地皮给我。没有我的同意，谁让你跟他签合同？现在的秦氏已经不需要你同意了。秦鹤野，你还不知道吧？秦氏现在做主的是梁总。梁军，就算我爷爷不在，秦氏还轮不到你来做主。你爷爷还在的时候，你还行，还像个样。可现在，那些董事可都是我的人了。因为你近期闹出的离婚丑闻影响到了秦氏，董事会以全票通过，
裁撤了你 CEO 的职务，从今天起，你就到市场部做个小主管吧。啊，放心，看在你爷爷的面子上，我也会给你一口饭吃。看来之前在秦家背后动作频频的人，就是你。这秦氏的江山，是我们和老爷子一起打下来的，凭什么落到你手里？老爷子不在了，理应就是我的。那之前在我爷爷药里动手脚的人，也是你。人呐，活得太久不好。你，秦鹤言，你想不到自己也有今天。如果你跪下来求我，我倒是可以勉强的施舍你几个亿。梁总，我看他是疯了，要是伤到你就不好了。要不送精神医院吧，费用可以我来出。秦鹤言，既然你要逼死我，那我们就同归于尽。我的人看见在门口鬼鬼祟祟的石小姐，专门把她请进来。死在心爱的人手里，滋味怎么样啊？你看你那么爱她，她却那么恨你，真是个可怜虫啊！为什么？爷爷待你不薄。你和你那个废物老爸一样，占了个好出身而已。秦氏明明是我们打下来的，每年就分那么点儿。既然这样，那我就吞了整个秦氏，送你们一家团聚。哈哈哈！认出来了，没错，这就是你那个废物老爸的。谁挡我的路，我就除掉谁。当年的车祸也是你。没错，是我派人在车里动了手脚，你爷爷都斗不过我，你爸就更别提了。你凭什么呢？安心去吧，这秦氏从今天起就是我梁家的天下了。你也高兴得太早了点儿，你也高兴得太早了点儿。你没死，你故意装死。我不装死，怎么让你原形毕露啊？哈哈哈哈哈！可惜来不及了，老不死，你孙子被你孙媳妇捅了一刀，不行了。你没死又有什么用？只剩这一点时间，这秦氏还不是我说了算？这可不一定啊。你也不想想，老爷子都没死，他也是呢。硌死我了！你们，看懂了吗？杨娟，你刚才所说的一切，包括伤害我父母的那些话，我全都录下来了。警官就在楼下。我还得谢谢你，谢谢你帮我抓住了董事会那些有异心的人。老徐，快，用我的轮椅送他去医院，
顺便打个电话给院长，务必把人给救活了。就这么让他死了，可太便宜了。他必须为我的儿子儿媳妇偿还罪孽。是，老爷。裴总。啊，沈总，合同还没签呢，你是跑去哪儿啊？这不关我的事，我什么都不知道。大不了这合同我不签了，你们总不能冤枉我，把我也抓走吧，对吧？放心，你不会坐牢。不过这个沈家呢，有可能会被江城除名。你看沈家还会不会认你这个儿子？你说什么？怎么样？我演技还不错吧？差点意思。差点意思是不是？你把钱还给我，沈新洲，这是我辛苦赚的钱，你给我。这些受益人都是我。沈父身家全都给我了。人也是你的，这辈子甘愿为太太当牛做马，望太太收了。我可以解释。反正我们有很长的时间，你可以慢慢解释。